半导体地轨链隧道炉演示。首先，使用安全钥匙打开电源，等待开机。观察警示灯提示，黄灯为待机状态，3次闪烁之后方可正常运行。等待开机画面，各项参数开始展现。内部分为手自一体系统，可灵活调试，设有 PLC 控制系统、温度模块、输送模式。内部可增加扩展功能，方便飞标定制。3台高转速风冷系统，可快速降温至50摄氏度。输送槽配备灰尘搜集系统，可使炉内更好地满足洁净需求。芯片半导体材料由内而外释出，经过风冷装置快速冷却，输送到指定位置。上下分别2次锁定定位，载体模块化定值，定位精度不超过0.3毫米。整条隧道炉配备了烘烤、输送、定位，炉体自带一键升降功能，方便后期保养和调试。规范产品，规范设计，争做中国制造设备中的优秀产品。上海冠鼎工业设备有限公司，欢迎您的咨询。